过一段时间，刷着红白相间色彩的动5-6会再次出现在保卫海疆的战场上，给大家带来新的惊喜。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包面。这期话题我们说一说动5-6护卫舰要变成警用装备了，保卫祖国海疆的初心不会变。动5-6这种1000吨级的战舰呢，可以执行巡逻、护航、警戒、反潜、攻击的任务。它的吨位虽然不大，但是技术水平却很高，特别是信息化的程度一点都不亚于主力战舰。而且为了保证长时间的海上巡逻，动5-6型的官兵生活设施呢也比较舒适，改造之后非常适合海警部队使用。动5-6型护卫舰是解放军海军装备系列当中一个很有特色的型号，军迷们呢用谐音的方式亲切地叫它动5-6。动5-6是一种小型护卫舰，主要承担近海或专守经济区的巡逻任务。这种定位的战舰呢，在国外往往叫做 OPV， 也就是近海巡逻舰艇。在世界各国的 OPV 当中动5-6属于性能很先进、火力非常强大的一种。但是最近有人发现呢，一大批动5-6护卫舰正在接受改装，拆掉了导弹武器系统，在侧面装上了大尺寸的显示屏，这是要改装成海警船的节奏动5-6从开始服役到现在一共才只有12年呢。当年之所以要建造动5-6，是因为在21世纪初动37型炮艇和动53型护卫舰进入了退役期，海军呢需要一种新的战舰来执行近海和专守经济区的巡逻、护渔和主权维护任务。这种任务的特点是强度不高，开火打仗的概率很低，但是琐碎的任务很多。用驱逐舰和大型护卫舰去执行任务的话，有点得不偿失。但是用小型猎潜艇去执行的话呢，海上续航的能力和自持能力又不足。所以人民海军和国防工业合作，根据中国国情设计建造了动5-6这种1000吨级的战舰，可以执行巡逻、护航、警戒、反潜、攻击的任务。它的吨位虽然不大，但是技术水平就很高，特别是信息化的程度一点都不亚于主力战舰。而且为了保证长时间的海上巡逻，动5-6型的官兵的生活设施呢也比较舒适。OPV 的一个重要任务就是搜索和攻击潜艇，特别是那种秘密潜入己方海域执行情报和渗透任务的潜艇。所以动5-6型在防空能力上没有着太多的笔墨，对反潜能力就是非常的重视。通过精心的规划和设计动5-6型的成本控制得非常成功。在全球同时代、同等吨位、同等技术水平的战舰当中，我们的动5-6几乎是最便宜的。这样优秀的战舰，海军为什么要移交给海警呢？这就和人民海军最近几年武器装备的大发展我们每年建造的舰艇像下饺子一样下海有直接的关系。随着中国综合国力的迅速的增强，我们已经不太担心帝国主义者把炮舰开到我们海岸线旁边了。海军的岸炮部队早就完成了历史使命，岸舰导弹部队也在减少。中国海军呢正在不断的向远海任务发展。人民海军呢已经连续多年在亚丁湾执行护航任务，航母战斗群执行远洋任务也是指日可待。换句话说，保卫祖国近海和专守经济区的任务应该从海军中剥离出来，交给另外一支力量，那就是中国海警。作为海警部队使用的船只肯定不需要反舰导弹这么大威力的武器，甚至连大口径的火炮都用不上。海警船多数时候只需要高音喇叭或高压水炮，用上小口径的速水炮的机会都很少。但是海洋权益的斗争呢，同样是异常激烈复杂的。海警船需要高水平的通信指挥系统，必要的时候可以接受最高决策层的直接指挥海警船需要很好的加速性能，追逐或驱赶外国违法船只。海警船呢还需要长时间的在海上执行任务的自持能力，所以必须为官兵呢提供比较舒适的生活环境。这不就是动5-6最适合的活吗？而且国内生产动5-6的厂家数量不少，设备和分系统供应很充足，海警部门呢接装之后不会因为找不到配件而头疼。
而且动556的传感器系统比较高端，它的对海、对空预警监视伦理都是按照军用标准配置的。交给海警虽然有点大材小用，但是可以确保反走私、反渗透任务的顺利完成。从军变警这个过程可能会让有些喜欢动556的人呢感到遗憾，但是在中国人民解放军的历史上，这样的身份转换是有光荣传统的。建国初期，一批执行公安任务的解放军部队就改编成了公安军。1966年，公安军整编到解放军系列当中。到80年代，执行内卫任务的解放军部队再一次改编成中国人民武装警察部队，一直到今天。部队会根据时代的需要和任务的变化而不断的进行改编，装备同样需要根据时代的变化而改变自己的角色，变的是身份，不变的是保卫祖国、保卫人民的初心。军人是这样，战舰装备也是如此。过一段时间，刷着红白相间色彩的动556会再次出现在保卫海疆的战场上，给大家带来新的惊喜。好，这句话就说到这里。